近日，一组去年九月国民老公宋仲基帅气为棒球比赛看球的照片在网上流传。照片中，宋仲基身穿橙色棒球服，反戴着帽子，帅气十足。欧巴看球动作超专业，让现场一众粉丝尖叫不已。宋仲基时而单手托腮，时而手扶帽子，长得帅又这么萌，也是让一众迷妹直呼欧巴又帅出新高度了，天平根本停不下来。据悉，棒球运动在韩国深受喜爱，凡是重大比赛都邀请明星进行开球盛典，明星也用自己颜值和身材造就赛场上一道亮丽的风景线。我们的宋仲基欧巴颜值自然不必多说，之前入行前一直是一名短道速滑选手，三次参加全国体育大会，后因脚腕受伤不得不放弃运动员生涯。这样的欧巴是不是帅得有点犯规啊？